结婚第3年，我终于怀孕了，提着饭盒准备去老公公司告诉他这个好消息，结果却被他秘书当成小三。他把盒饭盖在我头上，剥下我衣服，硬生生把我打流产。一个保姆竟然敢勾引顾总，还敢怀上他的孩子。今天我就让你知道小三孩子应有的下场。然后得意跟我老公邀功，顾总，我解决掉一个想要勾引你的保姆，你要怎么奖励我？最近胃口不佳，吃什么吐什么。于是我去医院检查，在医生告知我怀孕的那一刻，我流下了激动的泪水。我和老公青梅竹马，大学毕业后就结婚备孕，却一直没有怀上。老公安慰我，怀孕要顺其自然，说不定是我们宝宝在等待一个合适的时机。现在最合适的时机终于来了，太太，你已经怀孕4个月，胎相比较稳定，但还是注意不要受外力冲击。我满脸柔和，抚摸着微微隆起的小腹，竟然已经4个月了。我生理期一向不准时，腰胖了1圈，我也只单纯以为是最近吃胖了。回到家，我按耐不住欣喜，做饭，准备给老公送爱心午餐，顺便亲口告诉他这个好消息。提着饭盒，一路畅通无阻走进顾氏集团大门，正准备推开老公办公室门时，一个艳丽的女人拦住我。你是干什么？她语气冷漠，不友好地打量着我。我把饭盒提起来给她看，说：我给顾4年送饭，在外人面前，我不太喜欢直接称顾4年为老公。她松了一口气，语气有些讥讽：原来是保姆啊，我是顾总的首席秘书赵丽丽，把饭给我吧。你可以回去。我摇头，我不是保姆，而且我要亲自给顾总送饭，麻烦让我进去。话音刚落，女人暴怒，一把夺过我手里的饭盒。你什么身份？一个保姆也想勾引顾总，还打扮得这么骚，今天我就来教教你规矩。说着，她迅速把我拉进会议室，关上门，抬手给了我一巴掌。我脸颊瞬间高肿，倒在地上。我还没有反应过来，头上又挨了一脚。孩子，顾不得其他。我把身体蜷缩，紧紧护住肚子。我倒要看看你给顾总送点什么吃的。赵丽丽打开饭盒，直接倒在我头上。我熬了3个小时的排骨汤，滚烫，顺着我头发一点点滴在地上，头皮火辣辣的疼。但我不敢换姿势，怕伤到肚子里的孩子。哟，还有红烧鸡呢，我看你自己才是这只骚鸡。下巴被女人猛地拽住，她手指微微用力，迫使我张开嘴。这么想当鸡，就好好吃这只鸡。带着辣椒浓郁汁水的红烧鸡被猛地拍在我脸上，眼睛和鼻腔瞬间涌入刺痛感。我痛苦地嚎叫出声。赵丽丽轻飘飘地拍了拍手掌，厌恶道：真恶心，这么油腻，差点弄脏了我新做的美甲。说着又居高临下地看着我，你不会真的相信，要想抓住男人的心，就先抓住他的胃吧。你这样的下等人，凭什么喜欢顾总？我想要解释，一张嘴就被辣得直咳嗽，辣椒呛进了我的气管，根本不能说话。这时会议室门被敲响，丽姐，里面什么声音？我松了一口气，以为得救了。赵丽丽却冷笑一声，坦然打开门。这个女人想勾引顾总，我正在教训她。门口的几名秘书脸色变得鄙夷，顾总就是太优秀了，这些贱人才会前赴后继想要勾引他。但你放心，丽姐，你陪伴顾总5年，他心里只有你。赵丽丽冷哼一声，这是自然。说着，她满是敌意地看着在地上狼狈趴着的我，讥讽道：有些人不要自取其辱。我颤颤巍巍掏出手机，想给老公打电话，突然赵丽丽眸光一冷，紧盯着我的手机。下一秒，
手机被抢走，赵丽丽眼里冒着绿光，恶狠狠地盯着我的手机背面。你的心思简直是明目张胆，还敢偷偷跟顾总用情侣手机壳？手机被砸在地上，四分五裂。贱人！赵丽丽像头发怒的母狮，一手扯着我的头发，一手连续给了我几巴掌。本来想放过你的，但现在我改主意了。你这样的贱人，不给你点教训，你是不会长记性的。我像块破抹布一样被她扔在地上。姐妹们，这个女人勾引顾总，我们把她衣服扒光好不好？其他几个秘书立即响应，跃跃欲试。我手脚并用，努力往门口爬，手心一痛，是赵丽丽踩住我左手，十指连心，我惨叫出声。其他几个女人迅速上前抓住我，赵丽丽蹲下来，恶毒又饶有趣味地看着我的脸，脸倒是漂亮，但你放心，现在我不会划你的脸，因为一会儿你被扒光衣服，我会给你拍照，传到网上。如果你脸被划花了，到时候别人就认不出你个骚货，这可不太好。我浑身颤抖，想要护住肚子，却动弹不得。赵丽丽不知从哪里掏出一把剪刀，沿着我裙摆往上剪。我不敢动，更不敢叫，生怕她一个失误戳到我的肚子。时间漫长，又让人绝望。很快，我的裙子被剪成碎片，露出娇嫩的肌肤。贱货，怪不得有胆子勾引顾总，还真是有点资本。门口不知什么时候聚集了大量的人，虽然大部分都用冷漠的眼神看好戏，但还是有一两个富有正义感的人上前劝阻赵丽丽：“丽姐，差不多行了，万一真的搞出人命，顾总那里也不好交代。”赵丽丽却满不在乎，用长长的指甲戳着我的额头。她一个保姆，想要勾引顾总，我作为顾总的秘书，替顾总解决身边的麻烦，不是我职责所在。那人还想说些什么？赵丽丽神色凛然：“你确定要站在小三那头，跟我这个顾总眼前红人作对吗？”这话一出，那人犹豫起来，再也不敢说什么。丽姐，这女人好像怀孕了。突然，一个眼尖的秘书指着我的肚子大喊。赵丽丽目光凌厉，三步并作两步走到我面前，盯着我肚子看，似乎要给我看出个洞。呵呵，赵丽丽突然笑出了声，但与之不符合的是她凶狠的目光，仿佛下一秒就要把我撕碎。没想到我千防万防，防住公司的贱人，还是没防住你个爬床的小保姆，敢怀顾总的孩子，我倒要看看你有没有这个命生。他上手拽住我的头发，却不再是简单的扇巴掌，而是直接把我的头撞向墙。去死吧！跟我抢顾总的贱女人都必须死！赵丽丽打累了，把我扔在地上，我还没有来得及喘气，腹部开始剧烈疼痛，不自觉地蜷缩身体，却没有任何作用。我开始耳鸣，眼前一片发昏，温热的血顺着脸颊划过下巴，滴在地上。在支撑不下去前最后一刻，我大喊：“我是顾思年的老婆！”空气沉默了一瞬，啪！迎接我的却并不是救赎，而是赵丽丽的又一巴掌。你是顾总老婆，那我是谁？何况我跟了顾总5年，认识他10年，从来没有听说过他结婚。你个贱人，还敢哄骗我！我吐出一口血，努力张嘴解释：我们青梅竹马，我真的是他老婆。听到顾思年的名字，其他秘书有些担心，想阻止赵丽丽，赵丽丽却满不在乎地挥手：“放心，我才是最了解顾总的人。”她嫌弃地把我从头到脚打量一遍。我破碎的裙子被扔在一边，像块抹布，身上没有带任何珠宝首饰，甚至连个名牌包包都没有，提饭盒的也只是一个烂大街的布袋子。赵丽丽嗤笑：“
而且你看眼前这个穷酸女人，浑身上下没有一件名牌，怎么可能是顾夫人？我好不容易得以喘一口气，却觉得下体温热，一股不好的预感在心底升起。血，她流血了。一个秘书有些惊慌地后退，我心跳加速，整个人慌张起来，虚弱地抬手想要抓住什么，但我只感觉到更加汹涌的血从我身下流出。赵丽丽轻轻瞥了一眼，呵斥她：“叫什么叫？不就是流点血吗？怕什么？再说她一个小三，怀的就是野种，野种被打掉就是天经地义的。”众人噤声，不敢再替我说话。我捂住肚子，几乎哀求：“求求你，帮我叫个救护车！我的孩子，孩子！”可没有任何人出手帮助我，大家都只能冷漠又带着一种隐秘的快感，等待我流产。赵丽丽就这样静静地看着我，起码10分钟，我血都要流干了，她才拿起电话拨通了一个号码。我以为她会帮我叫一个救护车，却不想听到顾思年的声音。什么事？对面男人言简意赅，声音听不出喜怒。顾总，今天又有一个女人追到公司来，想要给你送饭。赵丽丽面对顾思年时，与殴打我司的嚣张截然不同，娇娇软软，声音几乎能掐出水。顾思年有些不耐烦：“这点小事你都要问我？请你这个秘书是来干嘛的？你自己看着处理吧。”说完，毫不留情地挂了电话。赵丽丽挑眉，洋洋得意地看了众人一眼：“听到了吧？顾总让我处理。”我张嘴想要呼救，却已经虚弱地发不出一点声音。赵丽丽踩着高跟，一步步向我走来，高跟鞋踩在我的脸上，不停碾压。就凭你现在的血量，拍了照片也会被平台判为血腥暴力。好好庆幸吧，逃过一劫。但现在轮到你的脸了，没有这张脸，我看你还怎么勾引顾总。说着，他从柜子里掏出美工刀，在我脸上比划。绝望之际，赵丽丽的电话响起来，是顾思年。赵丽丽接起电话：“之前南城那个项目的文件，我现在要用，马上给我准备好。”“好的，顾总，我大概还有10分钟到公司。”听到这话，赵丽丽眉头微蹙，有些心疼地说：“顾总，今天太阳这么大，万一把你热着了怎么办？我让静静直接给你送过去。”“没关系，我正好会路过公司。”“好的，顾总，那我让静静给你送到地下车库。”“嗯。”我几乎绝望，其他人还在夸奖赵丽丽，说她贴心，一点苦都不让顾总受。赵丽丽一脸顾夫人自居的表情。当然，真正的爱是全方位的包容。突然，她看向我，厉声呵斥：“但对窥视我男人的人，也会被我全面绞杀。”我脸颊红肿，薄薄的贴身衣服遮不住什么，大片大片肌肤裸露在空气中。原本微微凸起的小腹，如今却淹下去。心里明白，我今天逃不过这一劫了。我摸着干瘪的肚子，默默流泪，只是对不起我尚未出世的孩儿。我恶狠狠地盯着在场所有人，我发誓要记住他们的样貌，为我孩子报仇，尤其是赵丽丽，我一定要让她血债血偿。你这是什么眼神？赵丽丽又甩了我一巴掌。你真是不到黄河心不死。神色一暗，胸这么大，是不是假的？我帮你放点气怎么样？他拿着美工刀，一步步向我走来，凶神恶煞，就像个恶鬼。啊！伴随着我的惨叫，刀子深深地扎进胸里，血源源不断地往外流。我痛得几近昏厥，连立起身子的力气都没有了。这时，门外传来顾思年的声音：“赵丽丽，我的文件呢？”赵丽丽手一抖，刀掉在地上。她对其他秘书使眼色，然后整理了一下衣服，推门出去。“顾总，你怎么这么快就到了？”“文件在这。”
我马上给你。片刻沉默，我想要呼救，用尽全力张开嘴，却发不出一点声音。周围几个秘书虎视眈眈地盯着我，门被关着，顾思年根本不能看到我。不行，我必须做点什么，引起他的注意。会议室除了桌子就是板凳，趁其他人不注意，我拼命移动，抓住凳子，用尽全力想要弄倒。可我真的太虚弱了，用尽全力也才只不过让椅子跟桌子相撞。秘书看了一眼门外，长吁一口气，放下心来。下一秒，刀被从胸口拔出，他一手捂着我的嘴，一手快准狠扎在我手背，把我手钉在地上。我的叫喊声被手掌悉数吞噬，没有往外传出一点。这一刻，我好恨顾思年就在一门之隔，但却感受不到我的苦难。恨他招进来的秘书，杀了我们的孩子。顾总，你需要的文件？需要我跟你一起去吗？不用。稳重的脚步声渐渐远去，突然，男人声音由远及近。对了，你今天说的那个女人在哪里？赵丽丽声音有些慌张，但被他很好的掩饰。顾总怎么突然问起这个？我已经处理好了，没事，就是今天觉得有些心慌，随便问问，离开了就算了吧。说着又准备离开，我在心里疯狂呐喊，但只能陷入更深的绝望。这时，顾思年脚步一顿，指着地上我带来的饭盒，问：“这个饭盒是哪来的？”顾思年低沉的嗓音响起，带着几丝不确定的颤抖。这就是那个女人带来的饭盒，跟她一样廉价。顾总，你是不知道，随便一个超市买方便面就会送这种饭盒。现在前台真是太不负责了，什么阿猫阿狗都放进公司。赵丽丽还在喋喋不休，丝毫没有注意到顾思年脸色越来越难看。赵丽丽，你只是一个秘书，公司的事还轮不到你做主。因为这句话，在顾思年走后，赵丽丽心情更差，她把这一切都怪在我头上。你这个贱人，害得顾总对我说重话。他眼底闪烁着诡异的光，死死盯着我的小腹。你说，要是我把你肚子划开，顾总会不会表扬我？我强撑着身子，像看怪物一样看着他。早在他对着我肚子狠狠踢那几脚时，我就感受不到胎动了。孩子已经死了，我的心也跟着死了。他现在竟然还想把我孩子生挖出来。我紧紧咬着下唇，告诉自己不能死。我还没给我孩子报仇。赵丽丽冷笑着看着我的眼睛，你这双眼睛真让人讨厌。你就是用着双眼睛勾引的顾总吗？他一步步朝我走来，但只是悄悄挖掉你的眼睛，对你来说太轻松了。我要当着所有人的面行刑，杀鸡儆猴，看以后还有谁敢跟我抢顾总。下一秒，他拽着我头发，直接把我从会议室扯到大厅。这个女人勾引顾总，还用手段坏了顾总的孩子。但你们也都知道我跟顾总是什么关系。今天我就要保卫我的爱情，也让你们都看看想勾引顾总是什么下场。周围人噤若寒蝉，默默低着头不敢说话。赵丽丽环视一圈，指着人群中一个瘦小的女员工：“对，就是你，给我站出来！”女员工不明所以，颤颤巍巍走到赵丽丽身边：“我记得你，你上次给顾总送过奶茶。”女员工慌乱挥手想要辩解，却被赵丽丽打断，把美工刀递在她手上：“给她一刀，我就相信你不想勾引顾总。”女员工不敢接，刀掉在地上，哐当一声。赵丽丽冷笑一声：“废物！”又环顾四周，对周围人说：“女员工给她一刀，我就相信你们不会勾引顾总。以后就是我的人，会有你们好处的。男员工也可以动手，只要动手了，下一次升职加薪就是你的。”这话一出，好几个人跃跃欲试，但也有人担心，
凑在赵丽丽耳边小声地说：“丽姐，差不多了，真的每人捅一刀，万一人真死了怎么办？”赵丽丽满不在乎，见人的命都很硬的，你看我给他好几刀，不都没死吗？再说，能出什么事？有事顾总会给我解决的。就算真的出人命了，到时候就是他这个小三持刀跑到公司想杀我这个正室，我可是正当防卫。到时候再在网上随便哭一哭，网友就会站在我这边。还是说你不敢捅，是因为你也窥视顾总？那人浑身一激灵，还没反应过来，手里就被赵丽丽塞了一把刀。动手，我就相信你。我完全没有力气，就像条死鱼躺在地上，等待凌迟。黑压压的人群就像死神，一人一刀。赵丽丽让所有人都成为共犯，我被打入绝对地狱。我从最开始的哀嚎，拼尽全力挣扎，到现在连手指都动不了。赵丽丽笑着看我受苦，满意的不得了，但她还觉得不够，对着众人说：“她这双眼睛我看着很讨厌，你们谁替我毁了，下个季度谁的奖金就翻倍。”这话一出，不少人眼睛都亮了。最开始那个瘦小的女员工颤抖着站出来：“我来。”她拉着一把小小的美工刀，一步步向我逼近。这时，另外一个人站出来：“刀子太便宜他了，丽姐，给我个机会。”是刚刚为我求情的那个人。在他背对赵丽丽时，我看见他眼底的愧疚，以及他唇语：“忍忍。”我再次被拽着头发从地上拖起来，他把我头一下下撞在桌角，虽然很痛，但却避开了要害。眼睛，赵丽丽有些不满意：“你的苗头不太准呀。”突然，大门被推开，男人快步走上前，厉声质问：“你们在干嘛？”我被扔在地上，想抬手扑进顾思年的怀抱，告诉他我好不容易怀上的孩子没有了，被眼前这个女人残忍杀害。但赵丽丽先一步站在我面前，温柔跟顾思年解释：“顾总，这就是我刚刚跟你说的那个廉价女人。”顾思年眉头微蹙：“就算是感人，但你这也做得太过分了。”赵丽丽冷笑一声：“顾总，你就是太仁慈。这个女人可不想表面这么单纯，她就是个疯婆子。她听说我不准让她进，立刻就发疯，拿着刀就朝我冲来，不要命一样，看到谁就像捅谁。要不是我反应快，我就被她伤着了。”顾思年还是不说话，脸色又冷又沉，不知道相信没有。赵丽丽立刻给周围同事使眼色：“不信你问其他人，要不是其他同事帮忙，现在办公室不知道多少人受伤。但顾总生死之间，下手难免没有分寸，他这才看起来伤得重，其实都是皮外伤。”顾思年点头，算相信了他的说辞。“让开，我看看。”顾思年越过赵丽丽，准备来查看我的伤势，目光触及到我大片裸露的肌肤时，却扭头避开。他的衣服呢？他发疯的时候自己拿剪刀剪了。我们担心他手上剪刀，也不敢阻止。顾思年点头：“送去医院吧。”“老公。”我用尽全力才缓缓吐出这两个字，但声音太小了，只让顾思年回头。“什么？”他有些疑惑地看着，有些不确定，但瞳孔深处却藏匿着恐惧。啪！赵丽丽再次摔了我一巴掌，还不知悔改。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个神经病还不忘勾引顾总！住手！顾思年声音听不出喜怒，却带着上位者不可抗拒的威压。我说送去医院，你没有听见吗？顺便联系这个女孩的家属，终究是在我们公司出的事，该赔偿还是要赔偿。赵丽丽顺从地答应顾思年，眼神却阴鸷地盯着我。顾思年，我再次用尽全力呐喊出声，虽然声音还是很小，
但足够让顾思年回头。这次他眼底不确定再次被放大，缓缓朝我走近，距离越近，我越感受他的恐慌，直到他手微微颤抖，撩开我额前凌乱的头发。顾思年瞳孔一缩，他脸为什么肿成这样？赵丽丽见顾思年看到我的脸，没有其他反应，放下心里，继续胡编乱造。可她不知道，顾思年没有认出我，是因为我眼睛肿起，脸上也全是血，整个人从没有过狼狈和凄惨，惨到就连青梅竹马的顾思年也没能立刻认出我。顾思年有些焦灼，还是站起来。好了，这事我希望以后不要发生了。前台都给我换一批，楼下保安也开除了。总裁发怒，众人噤声。安排好一切后，顾思年抬腿就准备再次离开，却感觉被什么拉住，低头一看，是我死死拉住他裤脚。汤圆。闻言，顾思年浑身颤抖，只因汤圆是他的小名，只有我们2个人知道的小名。赵丽丽极度地冲过来，想要分开我们。顾总，这是个神经病，不知道还有没有其他会传染的病，你离他远点。可下一秒，顾思年用力推开他，怒斥：滚！赵丽丽更加怨毒地盯着我，突生变故，所有人都被吓得一动不敢动，只有赵丽丽还想说些什么。挑拨。顾思年小心翼翼擦拭我的脸颊，轻声唤我苏青，又自言自语：你没事的，肯定没事的。没人见过沉稳冷清的顾总这个样子，心里恐慌无限放大。赵丽丽更是被推在地上，无法动弹。谁干的？顾思年将我公主抱起，环顾四周，周身裹挟着怒气。我伸手想去抚平他眉宇间的惆怅，不但没有力气抬手，反而吐出一大口血，血渍在他昂贵的西装上晕染开。下一秒，我终于支撑不住，陷入昏迷。再次醒来是在医院，顾思年不在，只有保姆守在我身边。见我醒了，他很高兴，给我递了一杯水。先生说他有事出去了，很快就回来。水杯刚放下，顾思年就推门而入，看到我伤痕累累躺在病床上，他眼眶都红了。你放心，欺负过你的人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门再次被打开，赵丽丽被几个保镖架着进来，顾思年一脚踢在她膝盖窝上，赵丽丽猛地跪下，她身上已经没有一块好肉，密密麻麻全是刀痕。顾思年轻轻抚摸我的额头，宝宝，你放心，在你昏迷这3个小时，他也在陪你受苦。无论他对你做过什么，我都会一一还到他身上。赵丽丽像条死狗一样趴在地上，苟延喘息。顾思年一声咳嗽，赵丽丽不自觉颤抖。显然，我昏迷的这3小时将是她永远的噩梦。对不起，顾夫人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没有认出你尊贵的身份，求你大人有大量，放过我吧。顾总已经给我惩罚你，我身上全是被他一道道割出来的伤，好痛，我真的好痛。夫人，你帮我跟顾总求求情好不好？可他身上的痛不及我心里的1/1000，身上的伤口终有一天会痊愈，可我死去的孩儿却再也不会再回来了。我扭过头，望向窗外，眼角划过一滴泪。来不及了，赵丽丽付出再大的代价也来不及了。我手放在空虚的肚子上，惨淡一笑：老公，我们的孩子没有了。顾思年不敢置信地看着我空荡荡的肚子，脸都扭曲了。孩子，我们曾经有过一个孩子。顾思年呆愣在原地好几秒，突然抱头发怒，不住往后退。下一秒，一脚踹在赵丽丽心窝，老子要杀了你！暴怒的顾思年冲上去，骑在赵丽丽身上，对着她头就是组合拳。赵丽丽毫无还手之力。顾总，我跟了你5年，我们认识10年，
我已经受到惩罚了，还不够吗？而且你从来没有说过你结婚了，以前骚扰你的女人，我都解决得很好，可回应他的是一下比一下重的拳头。赵丽丽嘴被打到变形，地上除了她的血就是打落的牙齿，快被打死前。医生出现，说大声喧哗会影响我休息，才让顾思年停下手。赵丽丽被打得在地上痉挛，不自然抽搐，被医生带进急救室。顾思年没有制止，只是抱着我，紧紧地抱着我，不停给我道歉。医生说，由于外力殴打伤到子宫，我再也无法怀孕。听到这个噩耗，我大脑仿佛停止思考，机械转头，扯着嘴角问顾思年：“他骗我的，对吧？”顾思年垂下眼眸，掩盖住满眼血丝，抓着我的手：“我们以后肯定还会有自己的孩子的，我跟你保证，一定会有的。”说着，他阴沉着脸，大步往外走去。我在医院住了1个月才出院。这1个月，顾思年每天都会来看我。他身上的血腥味一天比一天重。在我精神好点后，他陆陆续续让人把当初欺辱过我的员工带着我面前，毫无例外，每个人都浑身颤抖，一来就主动跪下，给我磕头认错，有的自扇巴掌，有的直接拿出小刀直接往身上割。每个人眼底都是深深的恐惧，再也不复当初当我是小三时候的得意模样。但我只是看向窗外，叶子又落了一些，秋天快到了。如果不出意外，我孩子生下来就能看到出血。直到这天，顾思年带来了一个女人，我看到她，一愣，是当初唯一一个帮我说话的人。虽然他拉着我撞桌子，却也因此让我保住了我的眼睛。我终于回头对顾思年说：“他好人，帮过我。”顾思年见我愿意开口，说除了孩子以外的事情，非常高兴，立刻让人放了他。报警吧！我眼底亮起一抹光，我要让他们全部去坐牢。顾思年有些不赞同，我有更好的办法处罚他们，让他们一辈子陷入恐惧。我摇头，坚持报警。顾思年拗不过我，于是决定报警。我出院这天，赵丽丽不知道从哪里得到消息，从角落冲出来，紧紧抱着顾思年的脚，求饶：“顾总，你真的要这么不留情面吗？你可别忘了，我跟你5年，公司机密我都知道。你要是把我逼急了，我也不敢保证自己会做什么。”半威胁的话让顾思年勃然大怒，一脚把他踢飞。我立刻拉住顾思年，让他冷静。我踮脚跟他说悄悄话。顾思年神情由最开始的暴怒又变得镇定，最后有些惊讶地看着我。我点头。赵丽丽当然要付出代价，一点点身体上的伤疼怎么能够既为我孩子在天之灵？我将除赵丽丽以外的所有人都送上了法庭，判的都不重，毕竟他们不是主谋，只需要在监狱里熬过3年，他们就能出来重新做人。他们都很庆幸我坐在原告席一言不发，他们不知道我早就花钱在合法合规的范围给他们安排了可爱的芋头，往后3年的每一天都将是他们的噩梦。至于赵丽丽，她什么事都没有，不仅没有事，而且顾思年还带她去最好的医院疗伤。赵丽丽不解问为什么，顾思年温柔地抚摸她的头：“因为你是我最得力的助手，而且苏青已经不能生了，但我们顾家需要传宗接代。”赵丽丽眼睛一亮，以为自己终于守得云开见月明。顾思年声音充满蛊惑：“所以你要快点养好身体，然后接受我们最后的审判。”赵丽丽就在我为她编织的梦里越陷越深，直到她终于怀孕。她兴奋地告诉顾思年这个好消息，顾思年眼里闪着诡异的光，夸奖：“年轻就是好，
这么快就怀上了？为了庆祝你怀上孩子，我给你准备了一份大礼。”赵丽丽兴奋地追问：“是什么？珠宝还是房子、车子？都不是，是一份录像带。”赵丽丽耳尖染上红晕，娇俏笑道：“原来你这么浪漫。”可下一秒，她就笑不出来了，因为显示屏上播放的是她和其他男人在床上苟且。更重要的是，那男人是最肮脏下贱的乞丐。画面切换了一波又一波的男人，但无一例外，每一个都是赵丽丽最看不上的丑陋男人。我从屏风后缓缓走出，看着不停捂着肚子干呕的赵丽丽，残忍微笑。这才刚刚开始，这就受不了了。赵丽丽看到我，恍然大悟，变得癫狂：“是你这个贱人想害我！果然，当时我就该直接杀了你！”说着，发疯般朝我冲过来。顾思年立刻站在我面前，护着我，一脚踹把赵丽丽踹翻。赵丽丽捂着肚子，哀怨地望向顾思年：“顾思年，你不要我了吗？你对我就没有一丝丝喜欢？”顾思年冷漠道：“我从始至终只爱过一个女人，就是我的老婆苏青。那我们这些天的幸福算什么？算虚以委蛇，算给我老婆报仇。”赵丽丽又哭又笑，不敢承认现实，但我不会再给她机会了。我挥手涌进一群乞丐，正是显示屏上的那群人。你们知道该怎么做吧？乞丐流着恶臭的口水，一步步向赵丽丽逼近。我站在门外，也依旧能听到赵丽丽的尖叫。对于赵丽丽这样的人，就算让她坐牢，受点皮外伤，根本不足以审判她对我做的恶行。杀人就要诛心，所以我让顾思年假装被他感动，和他在一起，让他以为怀上顾思年的孩子，在最幸福的那一刻，让他从天堂掉入地狱。他肚子里的孩子不知道是谁的，但没有关系，这么多乞丐，一人一拳，总有一个是他肚子孩子的亲生父亲。我抚摸着空落落的小腹，望着天空：“孩子，妈妈终于给你报仇了。”接下来，我们来听下一个故事。结婚5年，我着实吃了一些苦，但我甘之如饴。为了给杜牧生一个孩子，我每天都在求医问药，国内有名的大医院、妇产科圣手全都看遍了，一无所获。就连网上各种快速受孕的偏方，我也在不停尝试。比如排卵期完事后，双腿靠墙倒立15分钟；再比如吃一些容易增强受孕体质的食物和保健品。我每天都在为了生娃这件事殚精竭虑，可能是太焦虑了。我又查出有病，巧克力囊肿。医生说这是一种常见病，如果怀上孩子就能解决问题。如果半年内怀不上，就得动手术，以防癌变。手术倒是不危险，成功率几乎100%。可是麻烦是在后面，动了手术再想要孩子的概率几乎为0。医生知道我已婚未育的情况后，建议我抓紧怀孕，尽快生娃。这一串的抓紧，尽快让我快要喘不过气来。缓了一会，情绪平静了些，我才给老公杜牧打电话，想了很久他才接。晚上回来吃饭吗？要见一个客户，你自己吃吧，我有事跟。我的话还没有说完，那边已经挂了电话。我沉默地将手机放回包里，自己开车回家。早就习惯了这样的待遇，不是吗？可是为什么还要难受？眼泪再也控制不住地狂奔而下。5年前，我爸临终时将我托付给他，他并不爱我。我以为我可以努力让他爱上我，但事实上，嫁给一个不爱自己的男人，所做的一切不过是感动自己而已。夜里11点42分，杜牧回来了，我马上从沙发上起身迎了过去。回来了，我给你煮了醒酒汤，你先喝一点。我今天没有喝酒。哦，
他自顾地换拖鞋，摘下手表。我站在一边，静静地看着他。这就是我的丈夫，我爱的男人。我们一起生活了5年，我还是看他一眼就会心动。我慢慢走到他身旁，伸手挽着他的胳膊上，依恋地靠了过去。老公，我们要个孩子吧。他听了我的话，沉默良久。这一次，他没有像以往一样转身离开，而是转头正视我的脸，郑重地说：“他回来了。”我一惊，手从他的胳膊上滑落，还没来得及整理自己的情绪，他又说道：“佳佳，我们离婚吧。”离婚？我苦笑。这是他第3次跟我提离婚。我父母过世3周年时，他觉得我的情绪已经平静了，可以从父母车祸离世的阴影中走出来。可能也是他不想再忍受我了。他第1次跟我郑重地提了离婚，但我并不愿意。我费尽心思才逼他娶了我，我怎么舍得放手？所以当时我想办法开出一份抑郁症的病历单，摆到了他面前。他是个有责任、有担当的男人，我算计了他，如此又留了他在我身边2年。第2次是上个月，他发现我抑郁症是假，再次提出离婚。情急之下，我用死威胁他，还因此住进了医院。他的态度却很冷漠，一次也没来看过我。这是第3次，他又跟我提离婚，看来是迫不及待了。我依旧拒绝了他，我不同意离婚。他目光沉沉地看着我说：“陈一佳，我们结婚5年了，从始至终我都不爱你，这样的婚姻不是我想要的。5年不行，那就10年；10年不行，那就20年。我并不想跟你再耗5年10年，没有感情的2个人绑在一起，有意思吗？你认真考虑下我的建议，离婚后你的生活不会受影响，我们名下的所有房产都留给你，公司25%的股份我建议你保留，每年的分红我会定期让财务转到你的卡上，你有任何条件都可以跟我提。”最后他说：“如果你坚持不离婚，那我会起诉。”杜牧接管了我爸留下的公司，我爸以前持有的股份是25%，后来公司经过几轮融资，但我手上持有的股份一点也没有被稀释。他用实际行动告诉我，他可以给我除了爱情以外的任何东西。可是从我18岁在大学看到他的第1眼，我便只想要他的爱情。我站在身后问他：“他回来你就要离婚？你清醒点，已经过去这么多年了，你对他的爱还能剩多少？你有多爱我，我就有多爱他。”他丢下这句话，径直走进了客房。这是我从他嘴里听到的最狠的一句话，如锋利的刀子刺痛我的心。我整个人跌坐在地板上，神情恍惚。夜色深深，我蜷缩在沙发的一角，静静地听着客房里传来洗澡的声音，他上床的声音，甚至我的脑海里还能听见他均匀呼吸的声音。我们睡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喜欢趁他睡着时偷偷地将手放在他的腰上，头贴着他宽阔的肩膀，只要他翻身过来，我就正好被他压在身下，密密实实地贴合在一起。每当这时，我都好开心啊，内心满满都是窃喜。大半时候，他都是直接将我的手甩开，不过我会不死心地再靠过去，周而复始。经历了几次滚下床之后，他就放弃躲闪了，任由我依偎着他。半夜听到客房里没动静，我悄悄地开了门，爬上他的床。杜牧睡得很熟，我轻轻躺在他身边，脸贴着他的肩，鼻息间萦绕着他的味道，手开始不安分地在他身上四处撩拨。他被弄醒了，这一次他没有迁就我，直接重重地甩开了我，从床上坐了起来。我贴过去，试图挑起他的欲望。陈一佳，你住手！我当然不听他的，手悄悄地伸了下去，示弱的低语：“老公，
我想你了。我感觉到他的身体在变化，肌肤变得炽热，呼吸变得粗重。尽管如此，他还是以极强的自控力将我推开。我去书房睡，他起身就走。我追上去，从背后抱着他，低低的哀求：老公，给我一个孩子，好不好？想生一个属于我和他的孩子。这已经是我结婚5年来唯一的执念，因为我爱他。黑暗中，他坚决且冷漠地推开了我。陈一佳，你死心吧，我永远都不可能跟你生孩子。说完这句话，他直接去了书房。接着，我听见门反锁的声音，我的心刺痛，牢牢捂住嘴巴，倒在床上无声的哭泣。第二天早上，他脚步很轻，我还是一下子就醒了，看见他提着个箱子要出门，我立马紧张起来。杜牧，你要出差？不，你要从家里搬出去。是的，离婚的事情你好好考虑。做傻事之前想你爸妈，他们用生命救下你是希望你好好活着。杜牧说完这些，直接就走了，连说话的机会都不给我。他对我还是一如既往的狠心，可是以前的他明明不是这样的。杜牧是我爸从小资助到大的孤儿。我第一次见他的时候，他穿着白色衬衣，笑着跟我打招呼，我就觉得他身上仿佛带着光，照进我心里的那颗种子，一点一点地开出花，一眼着迷。我对他动了心。我是个很冲动的人，喜欢了就去追。我找各种理由和借口去见他纠缠他，他却始终跟我保持距离。他对我很好，仅限于哥哥对妹妹的那种好，却从不回应我的感情。后来我爸妈出了车祸，当时我也在车上，爸妈把最后生还的机会给了我，他们2人却再也回不来了。我成了孤家寡人。杜牧是我用爸妈的恩情逼着留下来的，可是我不后悔。如果没有他，我的生活还有什么意思？上午10点左右，微信群里有人在说话。今天晚上7点，老地方4季包间给我们李大美女接风，有时间的兄弟姐妹们记得来。若水回来了，热烈欢迎了，我们的大美人归队了。好啊，从她出国，我们都5年没见了，好不容易盼到她回来，今晚一定要见见，算我一个。还有我，这是杜牧大学同学拉的一个群，里面都是大学时玩得比较好的一帮人，后来渐渐加入了各位家属。我当时想更了解他的生活，逼着他把我拉了进去。这几年，群里的人偶尔聚会，他也带着我去，我跟里面的人也都混了个眼熟。今晚群里来了新人李若水，所有人都围着他。晚上7点，我还是赶到了4季包间。我到的时候，杜牧还没来。班长笑着跟我打招呼：嫂子来了，快坐。坐下不到2分钟，李若水推门走了进来，跟在她后面的还有我的老公杜牧。李若水穿着一条米白色长裙，外搭一件浅驼色的真丝西装，干练且不失女人味。真巧，杜牧也穿了件卡其色的衣服，俩人穿着同色系的衣服站在一起，任谁看了都觉得俊男靓女，很般配，气氛顿时就有些奇怪了。在场的都是杜牧同学，我们3人之间的关系他们都清楚，新欢旧爱，一个是现任老婆，一个是旧情人。而现在呢，老婆独自出现，老公陪着旧情人一同闪亮登场，这画面还真是有点尴尬啊。班长马上开始调节气氛。哎呀，我们的李大美女真是越来越漂亮了，快来坐。李若水大大方方地跟大家打招呼，又特地招呼我：佳佳，我今天去杜牧公司谈事情，晚上就跟他一起过来了，你别误会。我淡笑着回应：老同学嘛，有什么好误会的？这么多同学在场，杜牧还是给了我面子，他落座在了我的左侧，
而李若水则顺势坐在了他的旁边。大家开始你一言我一语地寒暄起来，叙叙旧，聊聊房产金融，天南地北。只有我像个隐形人一般，默不作声。我不太擅长说话，更不擅长应酬场面，沉默地坐在旁边，双手有些无处安放。李若水长袖善舞，在这种场合如鱼得水，她几乎成了全场的重心，所有人的目光都围绕着她，包括杜牧。每当我看到杜牧面对李若水露出欣赏的眼神时，我的左手就忍不住狠狠地掐自己的右手。我心里充斥着疯狂的嫉妒，但我死死地压抑住了，哪怕我的手上被自己掐出了无数的小痕，我脸上依旧带着微微的笑意。这样，别人就看不出我的羡慕、我的嫉妒和我的不安。嫂子，喝点汤吧。坐我旁边的班长老婆笑着给我盛了一碗汤。我努力地让自己的声音听起来自然不颤抖。谢谢。有同学热情地招呼。若水，尝尝这道新派牛肉，这家店的招牌之一。杜牧马上接口道：牛肉里有香菜，他不喜欢那个味道。同学打趣他：都过去这么多年了，你居然还记得人家不喜欢吃香菜这种小细节，嫂子的面子往哪搁？自罚一杯。同学不打趣还好，一打趣我的存在就更加尴尬起来。我抬头看了一眼李若水，她递给我一个意味深长的笑容，嚣张且放肆。我依旧在笑，甜甜的笑。越是这个时候，我越是要笑，好像这样就能证明我对这件事情不介意一样。班长老婆好像看出了我内心的不安，笑着打岔说：这汤凉了，味道降一半，你赶紧尝尝。我低头喝汤，虽然竭力装着开心不介意的样子，但眼里强撑的泪水还是不小心掉了一颗下来。他那种漫不经心记挂着前女友小细节的神情，像细针一样扎在我的心上，挥之不去。聚餐结束后，有离开的，有约下一场的。我看向杜牧，想等他一起回去，没料到他在我身边低语了一句：你怎么来的就怎么回去。言外之意，他是不会为了我的面子而让我坐他车的。我没想到他竟然真的这么绝情，也是一顿饭下来，他都没搭理我。这是打定主意要让我死心跟他离婚了。有惦记的就情人在，他眼里又怎么会有我呢？夜里的温度有点凉，我的手一直控制不住的发抖。我不敢开车，打了电话给好朋友李星，让他来接我。不一会，我看见一个熟悉的车牌号，杜牧开着车过来了。我以为他心里还是记挂我，马上高兴地跑上前去。他的副驾上却坐着李若水，他正侧过头，一脸笑意地看着我，那挑衅的眼神好像在跟我宣战：陈一家，我回来了，我会拿回属于我的一切。我傻了，杜牧对我视而不见。绿灯亮了，车子很快就开走了。我傻傻地跟着他的车跑了起来，直到再也看不见车的影子才停下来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不仅手抖，连腿都开始抖了起来。我走不稳路，整个人直接摔坐在了马路边。我用力抱着胳膊，泣不成声，直到李星出现，他抱着我，安慰我：佳佳，我来了，难过你就哭，哭出来就好了。我听他的话，用力的哭，眼泪哗哗的流，就是一点声音也发不出，心好痛。杜牧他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我不知道，李星也不知道，他陪我哭了一夜。你看，我的朋友都心疼我呢，我的老公呢？他为什么不心疼我？第二天，我开始整理杜牧留在家里的东西。我是个称职的家庭主妇，我把杜牧的生活打理得井井有条，他的衣食住行，我样样放在心上，无一不妥帖。整理衣柜时，发现2件还没穿的新衣服，我拿出小剪刀，一点一点地拆掉商标。
杜牧脖子下的皮肤易过敏起红疹，后来我发现他是对标签过敏。从那以后，他的每一件衣服我都会仔细地剪掉商标。整理完衣服，我又开始给他烫衬衫，搭配领带，再去准备他爱吃的晚餐。牛排7分熟，意大利面里要放他喜欢的芹菜，再做一份南瓜浓汤。我记得所有他爱吃的食物，就像他记得李若水不吃香菜一样，像无数个往常。我假装什么也没有发生，给他打电话：“老公，我做了你爱吃的牛排，等你回来吃饭，你自己吃吧。”晚上我跟若水约了去吃牛排家，说完他就挂了电话。我听着电话里嘟嘟的声音有些失神，他又要去见李若水了。昨天见了还不够吗？今天还要接着叙旧。我忍不住叹气。杜牧去见旧情人，都坦坦荡荡地告诉我，不怕我嫉妒，不怕我吃醋。我知道他并不是在汇报他的行踪，只是想让我死心，对他不要再抱任何希望。他不爱我了，他要跟我离婚了。他的旧情人回来了。明知真相伤人，我还是定了牛排家的位置，躲在角落里偷窥着外面。我不知道自己为什么来，我也不知道自己期待看到什么。可能是我想试试，如果我被他俩在一起的画面伤多了，是不是就能对他死心，像他说的，不辜负我爸妈，好好的活着。他们进来的时候，很多时刻都朝他俩望去，帅哥美女谁都会忍不住多看2眼。不像我，放在人群中属于毫不起眼的那一个。我五官普通，个子适中，硬要说优点，那就是我皮肤白皙，身材匀称。我躲在角落，用眼睛的余光静静地看着他俩。我的老公，他时不时的微笑，见或面带深情地看着李若水，两人窃窃私语，好像有说不完的话。我好嫉妒啊！他跟我在一起时，我们俩经常就相对无语，无话可说。我看着他伸手擦掉对面女人嘴角沾的番茄酱，那含情脉脉的眼神，我想，这或许就是爱情的样子吧。这顿饭，他们吃得很开心，我一口未动。结束后，李若水很自然地坐到了副驾驶的位置，我开车跟在他们车后，很想知道他俩是不是同居了。为了不引起他的注意，我过来的路上临时提了一辆低调的大众 CC， 车子停在了碧水小区门口。他俩下了车，听不清他们说了什么，但我看到他亲了李若水的额头，还有他一脸娇羞的样子。结婚5年，我们亲吻和夫妻生活的次数屈指可数，还都是我主动。看着他搂着他进小区的背影，我的左右手又焦躁地忍不住掐起手心。我在车里安静地等着，等着他送完李若水出来。然而，从黑夜等到天亮，他的车依旧静静地停在那里。快到上班点的时候，我看见他俩牵手走了出来。李若水的脸灿若桃花，她满身幸福的样子深深地刺痛了我。一夜未眠，我状态不好，又因为着急怕跟丢了他的车，开得有点猛，一不小心跟前车来了个追尾。前面的车主下来骂我：“你到底怎么开的车？你会不会开车？”我想跑过去看他的车从哪边拐弯，却被前车的车主误以为我要跑路，他拦在了我的前面，指着我的鼻子便开始骂：“你这种女人，老子见多了！看着前面是个豪车就去追尾，以为自己能傍上个大款是吧？你也不撒泡尿看看自己长什么德行！我告诉你，老子的车贵着呢。你这辆破大众卖了都够不上我维修的钱。对于这种有点钱就以为自己是天王老子的男人，我连话都懒得去回他一句，只想着等交警来了直接解决问题。那人却越骂越嚣张，看你这副不要脸的长相，就知道是个有人养没人教的东西。我一下子就被他激怒了，骂我可以，
骂我家人绝对不行。我想都没想，用尽全身力气，抬手就给了他一个大嘴巴。我的突然出手，让他瞬间中了招。我趁他没反应过来，立马上车锁死车门。他挨了巴掌后大怒，直奔我而来，疯了一样的拍打着车窗玻璃，那神情恨不得立马弄死我。我躲在车里不回应他，他便开始用脚狂踹车门，那凶神恶煞的样子让我害怕极了。我可能激怒了他，但当他拿着一把锤子过来砸我车窗玻璃的时候，我已经忘了害怕，心里只剩下愤怒。都欺负我，都来欺负我，既然觉得我这么好欺负，那我也不怕用自己的方式回击过去。我启动车子，毫不犹豫地朝着他的车撞去，一次再一次。前车车主显然已经被我的行为刺激到，冲上来想用身体阻拦我去撞他的车。一个敢用身体护车的人，我赌他比我怕死。我没有停车，而是继续倒车，又直直地冲了过去。果然，他吓得立马跑开。我的车再一次撞向他的车，外面停下来不少看热闹的车主，道路变得更拥堵。交警到的时候，我才停止这件疯狂的事情。我的大众 CC 已经撞得不成形，前车车主的宾利也受创不少。下车的时候，宾利车主终于逮着了机会，冲过来猛地踢了我一脚，痛得我当场就跪在了地上。事后，我们俩都被带到了派出所。我让警察给杜牧打电话，听说我在派出所，他还是过来保我。出来的时候，他看我的眼神略带着鄙夷。陈一家，我希望你下次不要再做这种事情来博我的关注。很幼稚，他说的话让我很意外。我真的没有想到他会这么想我。不管他信不信，我还是轻声地解释道：我没有，公司还有。我知道他想说公司还有很多事情要处理，让我自己回去。可我心里却只有一个想法，想跟他多待一会。我径直打断了他的话：我好饿，可以带我去吃点东西吗？他看了一眼时间，只说了2个字：上车。车子在附近一家湘菜馆停下来，他点完所有菜之后，我加了一个虾仁蒸蛋，免辣。我告诉他，我其实不爱吃辣，也吃不了辣，而他无辣不欢。这些年，无论是饮食还是其他的方方面面，都是我在迎合他的喜好。他眼神闪过一丝诧异后，便恢复如初：你应该做你自己，而不是迎合我。他以为我终于想通了，准备放弃他。其实我想的是，如果我和他真的分开了，有一天他点菜的时候，会不会有那么一点可能会想起我？曾经有一个女人陪他吃辣，只是爱他而已。他突然问我：佳佳，还记得你爸爸临终将你托付给我时说的话吗？我当然记得。我爸爸握着他的手，嘴角还时不时地流出血。杜牧，我女儿很爱你，我想为她争取一次机会。叔叔这么多年没有求过你，我现在请你娶了佳佳，试着去爱她，她会是一个好妻子、好妈妈。他没有说话，直到我爸大口大口地涌出鲜血，他才仓皇地应下：是的，是我爸用恩情逼迫他娶我，成全了我的心愿，我才有机会做了他5年的妻子。只不过让他失望，也让爸爸失望了。我努力了5年，终究没有让他爱上我，也没有如爸爸所愿当一个好妈妈。他又说道：我也曾试着去爱你，可是我做不到。我和你都还很年轻，耗在这没有爱情的婚姻里，谁都不会幸福。对他来说，我不是他的爱情，可对我来说，他就是我全部的爱情。在我的婚姻里，我虽然没有被爱，但我甘之如饴。我享受为爱付出的这5年，我的内心很满足。如果有一天你遇见一个爱你的人，你就会知道被爱是很幸福的。你应该去享受被爱，而不是一味的付出爱。
我抬起头，与他对视，问道：那你被我爱的时候，会觉得很幸福吗？他哑然，我知道他在想什么，便笑道：你觉得被我爱是一种负担和麻烦，因为你无法回应我相应的爱，所以你说让我去尝试被爱其实是不成立的，除非对方是我爱的人。你肯定能找到那个人。我很想说，那个人我早就找到了，只不过单向的爱于他来说没有任何意义罢了。你再试着跟我相处半年，如果你还是无法爱上我，那我同意跟你离婚，好吗？我想再试试，再给自己半年时间。如果他真的还想离婚，那我就成全他吧。他果断拒绝。我们已经在一起5年了，5年都没有改变的事情，再继续下去，浪费的只不过是时间而已。我不在乎浪费时间，我在乎，我不想再错过，也不想再让他失望。何其的决绝！李若水由始至终都是他心里最在意、最爱的那个女人，她何其幸运，占有了他全部的爱。我真的好嫉妒，又好羡慕她。当年李若水收了我的钱离开你，转身就义无反顾就去了美国。说不定她没有你想的那么爱你。我鄙视我自己，我做了一次挑拨离间的小人，可我也不过是想为自己争取最后一点机会。杜牧苦笑，我知道，当年你给他钱之后，他就来找我了。当时是我同意的，终究是我辜负了他。他离开这里去国外对他是好事，但我们心里还有彼此，我们俩都以为自己可以做到忘了对方。可这次再见面，却发现忘记对方这件事情很难。对不起佳佳，我曾经放弃过若水一次，这次我不想错过了，所以他不想再错过他。这婚，他一定要跟我离了。我没有再说话，开始大口大口地吃东西，好像这样我就听不见他对李若水的深情厚谊。饭后，他没有送我回家，而是叫了一辆车。回家路上，我望着车窗外那些熟悉而又陌生的景色，竟然不知自己该何去何从。没有杜牧的家中也是空荡荡。进门，一团小毛球滚到了我的脚边。球球，我蹲下身抱住他，许是多久没见到我。他在我身上蹭来蹭去，手机有微信提醒，是李星发来的。我把球球给你送过来了。不开心时记得来找我。球球是3年前我跟杜牧在小区外面散步时捡到的流浪狗，它是我们家的小宝贝。这些年，球球陪着我的时间比杜牧都多。这些天，我想着大家都冷静下，我没有去找他，也没有去跟踪他。路过面包店时，球球会叫几声，仿佛在说：妈妈，给爸爸买他喜欢吃的提子面包。好，我们买了，等爸爸回来的时候一起吃。路过干洗店，球球也会叫。爸爸没有干洗的衣服，甚至看到辣椒，球球都会叫。我摸了摸他的头，你是不是想爸爸呀？球球用他的声音回复我，我也想爸爸。要不然我们一起去看爸爸吧。没有抵挡住思念的诱惑，我带着球球开车到办公楼下面等他。缘分真是一种神奇的东西。我正准备给杜牧打电话时，就看见他的身影从办公楼走了出来。我还没来得及招手，就扫见另一道纤瘦的身影向他走过去。杜牧一脸带笑，眉眼散发着温柔。李若水巧笑嫣然，娇俏可人地向他撒着娇。那一刻，我准备打开车门的手缩了回来，没想到的是，球球直接从车窗跳了下去，一路狂奔朝他而去。不得已，我只能紧追着下车。走过去的时候，李若水躲在他的身后，紧紧地贴着他的背。他对我说：若水怕狗。说完这句话，他便将他怀里的球球递给了我。他记得他怕狗，那他记不记得我们曾一起照顾球球？还记不记得球球很爱他？今天晚上你回家吗？我抱着球球，
哀求道。他拒绝得干脆利落，不回了。好，我没有哭，也没有闹，也没有质问，更没有对李若水恶语相向。抱着球球离开时，我与李若水四目相对，他眼神透着胜利者的微笑。我顿时想起当年他拿钱时说的话：“陈一家，我的东西在你这里叫寄存，总有一天我会再取回来。现在时间到了吗？”我收回目光，抱着球球上车。车子启动的时候，球球对着杜牧一直叫唤。我知道他是想让他上车，跟我们一起回家。我轻轻地抚摸着他的毛发，忍住眼泪不掉下来。球球，妈妈带你回家。后视镜里，俩人的身影越来越小，越来越模糊。3天后，杜牧助理给我打电话，说要过来取一份资料。我让助理告诉他，必须他本人亲自来取。下班后，他终于回家了。他进门时态度很不好，满脸不耐，说的第一句话就是：“我拿了东西就走，先吃饭吧。”满桌都是他爱吃的菜，我精心准备了很久，不过他好像并不感动，一直眉心微皱。我知道他想说什么，只说道：“先吃饭，一会我们谈一谈接下来的打算。”他深深看了我一眼，终于不再急着离开。球球看到他很兴奋，一人一狗在一起玩了一会才吃饭。看着他吃饭的样子，我很满足。饭后，他洗碗，我抱着球球在一旁看着他。5年里，只要他在家吃饭，就没有让我洗过碗。无数次，我都忍不住想，他除了不爱我，哪里都好。也正因此，哪怕他不爱我，我都不愿意放手。终于坐下来时，他对我说：“佳佳，就算我们离婚了，日后你需要我的帮助，我都不会拒绝的。”这些天，我也想了很多。虽然不舍得结束这段婚姻，但是我也不想他难过。我想好了，如果你同意给我一个孩子，我就同意离婚。我侧目看向他，他半眯着眼，脸上没有表情。以我这些年对他的了解，这代表他气到了一个极点。我继续说道：“我保证，除了我和你，谁也不会知道你是孩子的爸爸。陈一家，你是不是觉得我真的好欺负？”见他如此，我又退步。那你给我5次机会，如果5次我还怀不上你的孩子，我也同意离婚。你简直就是胡闹！你把我当成什么了？又把孩子当成什么了？绑架我的工具吗？他拿过文件就走，我抓着他的衣襟，狠狠拽着他。我是认真的，给我一个孩子好不好？我求求你，我绝不会跟你生孩子，那我也绝不同意离婚。他把我的手狠狠甩开，冷冷地说道：“起诉离婚，最多也就2年，我等得起。”我执着地想去抓他胳膊，却抓了个空，还差点被门撞上。他却连头都没有回地走了。球球扑了上来，我摸着他的毛发，自言自语地说着：“难道一点希望都没有了吗？”没想到事情竟然有了一丝转机。1周后，我带着球球去商场地下超市给他买口粮，无意中看见李若水的身影。我以为他是跟杜牧一块逛超市，想着偷偷地看他一眼，便悄悄跟在他身后。没想到却看见李若水跟一个陌生男人在一起，举止亲密。这个发现让我大吃一惊。我很好奇他跟这个男人到底什么关系，于是一路跟踪他们，还随手拍了几张男人搂着李若水的照片。我的心狂跳着窃喜，在鼓噪着什么。我一路跟着他们，但是跟到一半的时候还是跟丢了。虽然有点可惜，但是拍到的照片也足够证明俩人的暧昧了。回家后，我凝视着照片里的李若水，心里百感交集。我内心先是开心的，开心过后，我又难过起来。要不要告诉杜牧？如果他知道李若水跟别的男人有瓜葛，他会不会难过？毕竟他那么爱他。
我犹豫着要不要将这件事情告诉他，如果不告诉他，日后他知道了真相会不会更痛苦？斟酌再三，我最终还是决定将这件事情告诉杜牧。不管怎样，就算我卑劣也好，我想让他看清楚李若水的真面目。我约了杜牧在公司附近的咖啡厅见面，特地强调是有关李若水的事情，他才愿意出来见我。他见到我的第一句话便是：“你想跟我说什么？”听语气有些不悦，我让他先喝点咖啡缓一下，才说道：“你现在是跟李若水在一起了吗？”“是。”“你可以抓我婚内出轨，看得出来，他今天情绪很不对，说话的语气非常冲，是不是出什么事了？”我试着问了一句：“你找我到底是什么事？”“我今天看到李若水跟一个男人在一起。”说着，我将今天拍到的照片给他看，他淡淡的瞄了一眼。我知道，他语气不悦地继续说道：“陈一佳，你到底什么时候才能结束这种幼稚的游戏？你如果闲得无聊，我可以给你开一家店，你想做什么都行，就是别再盯着我跟若水了，好吗？”“我没有，我真的只是无意中看见而已。”我的话还没有说完，他便抢道：“你是不是很希望他是若水的情人，或者别的什么关系？这样你就有机会让我再次回到你身边，是吗？让你失望了。这个男人是若水的朋友，他今天来这里出差，这件事情我知道，若水早就跟我报备过了。晚上我们还约了一起吃饭。我承认我有一点小心思，但是更多的是不想他受到伤害或者欺骗。不过这些就算我说出来，他也不会信的。”他离开后，我独自坐在咖啡厅发呆。李若水突然出现，她径直坐在我对面，很意外，又好像是意料之中的事情。“杜牧不会信你的。”他简简单单几个字，却字字笃定。我问他：“你还爱他吗？”“爱。”他回答的简单干脆。我又问他：“既然爱他，为什么还要跟别的男人牵扯不清？”他失笑：“因为你看到的那个男人就像他身边的你一样，你结婚了，不死心的前男友而已。”空气陷入沉默，就像当年我拿钱让他离开杜牧一样。当年是我主动开口，现在是他主动开口。陈一佳，5年了，不管你死不死心，我都会用行动告诉你，我寄存的东西现在要拿回来了。他的话就跟他的人一样笃定自信。这件事情之后，我陷入极度的自我怀疑中，每天浑浑噩噩地躺在床上，茶饭不思。他没有给我发过一条短信，也没有给我打过一个电话，也不知道过了多少天。我在网络上的财经实时新闻里看到他跟李若水的合照，两人站在一起，男才女貌，好登对的一对璧人。评论区各种歪歪，哇，这两人放到娱乐圈能秒杀一片秀恩爱的夫妻档。听说这两人还是校友，他们对视的眼神里有火花，隔着屏幕我都能闻到爱的味道。不过是两家公司签约合作拍个照而已，你们想多了。尽管有人澄清，依旧挡不住网友们脑补一出歪歪狗血大戏。陌生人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两人的爱，那我呢？这时，手机的备忘功能提醒我这个月的排卵期到了。犹豫3秒，我联系了杜牧的助理，得知他在半岛酒店跟李若水公司达成合作协议，晚上的庆功宴也在那里举行。我赶去宴会厅，进门的时候碰到一个熟人，李董，我爸最好的朋友，也算是杜牧的恩师。他看见我的时候很意外，说我瘦了，不应该学现在的年轻人减肥，健康最重要，还让我多跟杜牧一起参加公司的活动。我笑着应好，进到宴会厅，第一眼便看到了杜牧以及站在他身边的李若水。李董和我一起朝着他俩走去，李若水大方地跟李董和我打招呼，
一点也看不出那天咖啡厅里他的企图和野心。李董笑着跟他说话：“杜牧，别总忙着工作，也要多陪佳佳，多带她出来参加活动。你看她最近都瘦了。”杜牧看了我一眼，眉头微皱，对于我的出现他并不开心。好。李董又看了我一眼，和蔼地笑着：“佳佳，我记得你车开得不错，今天晚上你别喝酒，我跟杜牧好好喝一杯。”我笑着应道：“好。”不管李董是不是看出了什么，但是他这个建议倒是给我这个打瞌睡的人送上了枕头。李董和杜牧开始应酬一些下面的员工以及其他董事。李若水留在我身边没有动，他握着红酒杯，手指轻轻地晃荡它，并对着我说：“陈一家，杜牧现在已经跟你分居了，你做这些事就不怕引起他更多的反感吗？在没有正式签字离婚之前，我都是他的合法妻子，我们夫妻是同居还是分居，都没必要跟你这个外人报备。行，那就各凭本事。”李若水说完这话，就端着酒杯走开。看着李若水在人群中谈笑风生的样子，我不得不承认，她在应酬和人际关系上比我强太多了。宴会结束后，我去扶杜牧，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他还是给了我体面和尊严，配合我一起上了车。他没有一丝反抗，跟着我回到家，这让我很惊喜。关上门后，他看着我的眼神里全是冷意，让我内心一寒。陈一家，你以为你搬出李董，我们就能和好了吗？还是你觉得我稀罕公司那些东西？我就知道，他肯定又误会了。我没有，不管你信不信，我今天晚上跟李董就是在路上遇到了，一起进宴会厅而已。巧合遇到，那他会跟我说，让我们赶紧要个孩子，这样才对得起你爸妈。看着他不屑的样子，我委屈地说道：“不过是长辈对我们的关心而已。没结婚的长辈会问一句什么时候结婚，没孩子的自然会关心一下准备什么时候要孩子。更何况我们结婚5年没有生孩子，难道李叔问一句催一句都不行吗？为什么这么简单的一个事情，你总觉得是我在背后使坏？难道在你心里，我就是那么不堪的女人吗？我也想知道你是什么样的女人。你明知道我不爱你，你还是任凭你爸爸逼迫我娶你。你明知道我想离婚，你还利用我的不忍心捏造假病历。现在你又想着生个孩子来绑架我。这一切的一切，你想让我去怎么想你？或许是喝了酒，他的情绪有些不受自己的控制，拿起沙发上的抱枕砸到墙上。我见不得他难过，哪怕他在气头上。我走到他的身边，轻轻地拉着他的衣角，慢慢地说着：“我嫁给你，想跟你在一起一辈子，想跟你生一个我俩的孩子，都是因为我爱你。我知道你不爱我，可我也能感觉到你并不讨厌我。所以，你可不可以试着放下你心里的那些固执，敞开心扉跟我试一次，好吗？”他反问我：“你让我放下心里的固执，你为什么不能放下对我的执念？”我哑然，我们俩谁也说服不了谁。睡觉的时候，他要跟我分房，我死皮赖脸地贴上去，还试着挑起他的情欲。陈一家，你放手，我想要。他的身体有了反应，却还是坚决地推开我。陈一家，我劝你适可而止，过了今晚，不知道猴年马月才能再有这样的机会。哪怕他拒绝，我也不愿意放弃。在我脱光贴上去的时候，他掉头就离开了房间，并且用力地关上了门。那一刻，作为女人，我被羞辱到了，抓过床单，紧紧地裹住自己的身体，肩膀控制不住地抖动，眼泪不争气地往下流。我努力地不哭出声音，好像这样自己就没那么不堪。外面响起脚步声，驻足，离开。我赶紧跑出去，客厅已经没有了他的身影。
我站在窗户处，隐约看见他停在地库半年没开的车驶出了小区。快天亮的时候，我手机闪过一张照片，点进去一看，是李若水发来的。照片上的男人是杜牧睡着的样子，虽没有一个字，看在我眼里却是万箭穿心。手机直接从我手心滑到地上，发出哐当的响声。我却一身的麻木，他怎么可以做这么过分的事情？那张照片抽走了我身上所有的力气。此后的每天，我都过得如行尸走肉。杜牧与我就像致命幻觉，我信誓旦旦的要戒掉他，要死要活的撑了3天，又开始控制不住的想他。我总是偷偷的去看他，看的次数多了，才知道他大部分时间都是在工作，住的也是我们一起买的另一套公寓，这让我心里窃喜。可是窃喜不过3秒，我又发现他除了工作和睡觉，剩下的私人时间大部分都给了李若水。他们一起吃饭，一起看电影，一起讨论工作。当手机备忘功能再一次提醒我排卵期到了的时候，我决定再给自己最后一次机会。我给他打电话，晚上回来吃饭吧。我没商量离婚的事情。好，这或许是最后一顿晚餐了。我准备了他爱吃的菜，换上他唯一一次夸我穿着好看的蓝色裙子，像无数个日常一样。我跟球球站在门边迎接他，我给他拿包，球球给他叼拖鞋。他的眉眼间难得的放松，想来他真的很想摆脱跟我的生活吧。他看了一眼餐桌上的菜，说道：“你不爱吃辣，可以不用做这么多辣的菜，只要不吃辣椒就好，这就是一种习惯吧。我今天炖的鸡汤，你尝尝，清甜的味道。”他接过碗，很认真地将汤喝完了。虽然我不爱吃辣，但是每次看着自己做的菜，他喜欢我就很开心。跟很多个往常一样，我们吃完饭，他主动帮忙洗碗，我搂着球球安静地看着他，仿佛怎么也看不够一样。忙完一切后，他便开始跟我说离婚的事情，主要是财产的分割。我表示没有意见。最后他又问我：“佳佳，你还有什么要求吗？给我再画一次眉吧。”我一直都忘不了去年3月的一个早上，他帮我画眉时的柔情，还有他手指碰到我肌肤时的温度。后来我总想着让他再帮我画眉，都没有找到机会。好，我找出眉笔，开心地递给他。他手指再一次轻轻地碰到我的肌肤时，我开心得像个小孩，甚至无理地想再多贪恋一会此刻的柔情。眉毛画到收尾的时候，他的手微微抖了一下，我头有点晕。那你躺会儿吧。我拿过他手中的眉笔，将他的身体靠在沙发上，他的眼睛在努力地睁开闭上睁开闭上，反反复复。我想聪明如他，肯定知道我今天做了手脚。你太让我失望了。他的声音很低很低，我几乎是看着他的唇形猜出他说的话。我将他扶到我们的床上，静静地看着他。杜牧，最后一次，如果我有幸怀上你的孩子，请不要怨恨我。如果失败，我也不会再打扰你的生活。以后你想关心谁就关心谁，想爱谁就爱谁，再也不用背着责任和我在一起了。我低下头，轻轻地碰到他的嘴唇，粗糙中带着柔软，鼻息间淡淡的薄荷味一点一点地充盈着我感官，眼泪狂飙而下。我痛恨自己的卑劣，又可怜自己的无助。我恨杜牧为什么要出现在我的生命里，又恨自己为什么就不肯撒手。勉强他有用吗？只会让他更恨我。我脑海里反复出现他曾经自言自语说过的话：如果可以选择，我不想被别人逼迫一生。想起这句话，无论如何我都迈不出最后一步。如果有幸，我怀上他的孩子并生了下来，他将生活在一个没有爸爸的单亲家庭，我可以给他全部的爱，
但是这对孩子和他来说是一种伤害。特别是杜牧，他最大的心愿就是结束跟我的关系。如果知道还有一个我跟他的孩子，他一定很崩溃，一定觉得我是这个世上最让他恶心的女人。我不想他恶心我，也不想他以后的生活里日日夜夜都在为自己还有一个私生子而痛苦。算了，就这样算了吧。我一颗颗地系上杜牧衬衣的扣子，咬着唇，决定放弃。趁着他没醒，我在离婚协议书上签上自己的名字，马上收拾东西离开了省城。选择离开，是我对他最后的成全。我去了海城，重新适应自己的新生活。这是杜牧唯一带我来过的城市。我们在这里度过了一个还算愉快的假期，海风吹在身上的感觉微凉而温暖，扫走了我身上一切的不甘和不舍。我想，既然我能用尽全部去爱一个人，也能努力开始新的生活。番外杜牧，我从小无父无母，在孤儿院里长大。命运的改变是我读小学3年级的时候，院长说有一位叔叔资助我们孤儿院的孩子，他叫陈辉。我是孤儿院孩子中最会读书的一个，所以陈辉对我也更偏爱一些。他说我想读到什么时候就读到什么时候，他会一直资助我。我很感谢他，他是我在孤儿院里一道温暖的光。见到他女儿的时候，我像哥哥一样的照顾她，打心里的把她当成我的妹妹，甚至告诉自己，只要她有需要，而我又能做得到，我都愿意满足她。除了爱情，我有女朋友，她叫李若水，我们是高中同学，一起考进同一所大学。她陪我经历了高中的霸凌，她跟陈辉一样，都是我心里的光。意外却让我必须放弃心里的另一道光。陈辉临死前拉着我的手，希望我能给他女儿一个机会时，我心里是非常抗拒的。看着他嘴里开始大量涌出鲜血时，我终究不忍心让他死不瞑目。这么多年的恩情也是要还的。陈辉夫妻的葬礼过后，若水来找我，他说陈一家给了他一大笔钱，让他去美国。他问我怎么想，我说美国是个好地方，你去吧，我跟陈一家的婚礼就不邀请你了。李若水去了美国，我跟陈一家领了结婚证，因父母过世时间短，我们没有办酒席。领证的第1天，我就回公司上班，开始接手陈辉的工作。那段时间，我把所有的精力全部放在了工作上，因为足够努力，也做出了不错的成绩，公司业务蒸蒸日上。我跟陈一家的婚后生活平淡如水，更多的时候是他跟我说话，我默默地听着，偶尔给个响应。他对于我的冷淡并不在意，总是一如既往的如春风般温暖地对我。我却只想着一件事情，帮他把公司经营好，给他赚很多很多的钱，然后等到他父母过世的影响淡了就分开。3年后，我提出了离婚，他不同意，还给我看了他的病历单，我才知道他有抑郁症。离婚的事情先放到了一边，我想着陪他把病治好了再离婚。我开始试着对他的小要求、小任性妥协，偶尔也带着他跟我的大学同学聚会，只要带他出去，他都会开心的像个孩子，有时候会向我索吻求爱。我偶尔也会同意他，怕拒绝多了，他的抑郁症更好不了。她长得不算漂亮，但是身上有一种淡淡的味道很好闻，这让我身体上少了很多抵触。生活中，她很细心，也很体贴。她发现我对标签过敏，买了新衣服都会细心地把标签拆掉，不留一点痕迹。她还会做很多我爱吃的菜。医生说过，抑郁症患者对生活有期望，且每天过得开心是最重要的。所以我大部分时候都依着他，只要他开心就好。就连夜里，
他的手放在我的身上，头靠着我，我也没再拒绝他。晚上散步时，我们遇到了一条生病的流浪小狗，他想收养，我便陪着他一起给小狗治病，还给他取了个名字叫球球。球球的到来，家里的气氛更欢乐了一些。见他越来越开心，我对球球就更好了，希望球球能让他的抑郁症好得更快。那天，我想咨询他心理医生关于他的抑郁症病情，却让我发现他根本就没有病。所谓的抑郁症，只不过是想让我不离开他的骗局。他吃准了我做不出在他有病的时候和他离婚。知道真相的这一刻，我浑身都忍不住颤抖起来，愤怒和怨恨汹涌而出。他爸爸用恩情逼迫我娶她，他用假病逼迫我继续跟他在一起。我感觉自己就像个人偶一样的被操控。我再一次跟他提出了离婚，他还是不同意，并且用死威胁我。他住院，我一次都没有去看他。这一次，我要用实际行动告诉他，我对他没有爱，以往的一切只是责任而已。没想到，若水这个时候从美国回来了，他来见我。对于过往，我们谁也没提，聊公司聊业务很是愉快。我们之间还是有那么多的共同话题可聊，我很开心。陈一家出院了，打电话问我回不回家吃晚饭，我拒绝了。我故意回得很晚，他还是和以往一样坐在沙发上等我，还给我煮了醒酒汤。我没有喝，他说他想要一个孩子。我说他回来了。他知道我说的是若水，我看到他的脸刷的一下白了。见到他这个表情，我心里很痛快。我又提出了离婚，不管他同不同意，我都做好了起诉离婚的准备。我以为离婚会是一场持久战，事实也的确是。我一直尝试在说服他，我们不合适，好聚好散。但是陈一家出奇的固执，他坚持要跟我生一个孩子才肯离婚。后来发生了很多事情，我硬着心肠不管他，几次拒绝后，他大概终于死心了。那天晚上之后，我醒来没看到他的人，茶几上摆着离婚协议书，上面签了他的名字，陈一家。除了离婚协议书，没有只言片语。我有点不敢置信，来回翻看好几次，确认是不是真的签字了。确定一切都是真的时，我兴奋不已，终于能摆脱这个婚姻了。我难得的主动给他打电话，竟然提示关机。他愿意放下这么多年的执念，想来需要时间来冷静。他已经签字，想着我随时都可以签字，便不着急，直接将离婚协议放进包里，去公司处理事情。一路上，草是绿的，天是蓝的，连空气里的味道都是香的。这种重获自由的感觉真好。当天晚上，我自己一个人在公寓开了一瓶红酒，给自己庆祝。1周后的晚上，若水约我去看电影。电影讲什么我不太记得，印象最深刻的是电影里的女主做了一个眯眼搞怪笑的动作，逗男主开心。我脑子里竟浮现出陈一家，他也曾做过类似的动作。等到电影结束，我也没有从陈一家的表情里走出来，甚至连他签字离婚这样的事情我都忘了跟若水分享。送若水回去后，我一个人开车走在路上，竟然失神，差点撞到路上的一棵树，只得停下车。这时，律师给我发来消息，问我离婚的事情。突然间，我什么都不想说，无意中看了一眼律师之前发的消息。我又点开了那个视频，是他跟宾利车主相撞的视频。律师当时发给我看时，我只瞄了一眼就关了。这次我竟耐着性子从头看到尾，看到他跑下车被宾利男拦着，他看向道路的那一眼，我的心竟揪了起来。宾利男指着他的脸骂他，他没有回应，直到他骂他父母，他才打了那个男人一巴掌。我想，
那会他一定很痛苦很难过。他在车里，宾利男在车外敲敲打打，他很害怕。虽然视频不是特别清楚，但是他坐在车里双手不安的样子，还是透露了他的情绪。原来他被逼急了也会反击，还反击得如此漂亮。他出来的时候，竟然被宾利男狠狠地踢了一脚，当场跪了下来。怪不得那天他走路慢吞吞的，原来如此。我却以为他是装可怜博我同情，内心还嘲笑他多作怪。我给助理打电话，让他调查宾利男的情况。既然知道了这件事情，这个仇我得给他找补一点回来，不能让他白被人欺负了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过得时好时坏，莫名的竟然开始想起他。还有球球，没事时我竟然开始盯着手机，微信或者电话或者信息里会不会有他的出现，或者关于他的消息。事与愿违，他真的做到了一点也不联系我，放弃得如此干净利落。我哑然失笑，如果再这样下去，倒显得我是个失败者。我不会允许自己成为那样的人。我开始积极地跟若水见面，吃饭、看电影、谈工作、谈理想。只是在跟若水说话时，我会突然失神，想他现在在干嘛，一个人还是跟李星一起，或者交了新的朋友。不知道他有没有关注到那个宾利男的车被人砸了，我特意让人发到网上，他看到了心情会不会很开心？杜牧，你最近怎么了？总是走神，并且还瘦了不少。若水的关心，我只能找个借口解释，最近工作比较多，陪若水逛街。他问我穿这条红色的裙子好不好看，我说好看，如同她明艳的长相一样亮眼。脑海里却突然闪过陈一佳穿着蓝色裙子，安静温柔的样子。若水接了一个工作上的电话，我等待的无聊时，用迷你小剪刀把衣服上的标签一点一点地拆掉，拆完才意识到这是陈一佳的习惯。若水对我剪标签这个行为表示很惊讶，还说我非常体贴，希望我给她剪一辈子标签。我竟无语凝噎。夜里，我又拿出那份离婚协议书翻阅，几次下手想在那一栏签上我的名字都没有做到。我内心在排斥，为什么？不想离婚吗？这个想法如当头一棒，敲得我不知所措。他签字离婚，我明明应该高兴的，可现在我却一点也开心不起来。打从心底里，我拒绝承认自己爱上陈一佳，却又不得不承认，他时不时出现在我脑海里的那种感觉让我失控。我告诉自己，这种失控的情绪不是爱上陈一佳，只是习惯。对，只是习惯。我积极调整自己的情绪，努力的工作，开心的跟朋友同学小聚。就在我以为能做到不想他时，我接到了中和私立医院的电话，他说联系不到陈一佳，所以就给我打电话。因为当时他在医院留的紧急联系人是我的电话，我问他有什么事情，他却问我陈一佳怀孕没，如果没有怀孕，可以来医院再做一个复查。听到这话，我只觉得脑子一懵。问清楚原因之后，我才知道陈一佳在半年前确诊巧克力囊肿。他好几次跟我说想要一个孩子，原来是这个原因。我却误以为他想要用另一种方式将我留在他身边。最后一次见面，他给我下药，应该是想着给自己最后一次机会。可是他选择放弃了。为什么放弃了？这一刻，我竟然觉得自己的心痛得要死。怎么会这样？我给他打电话，却提示电话号码是空号。开车去了他在这个城里的每一套房子，里面都没有他。查到他最后用身份证的时间是他签字离婚的早上。他登机去了海城，我又飞去海城，在那里还是没有找到他的踪影。突然间，我好像不管不顾，只剩下一个念头，找到陈一佳。我拿出手机，
拨打了李兴的电话。我问他陈一家在哪里，李兴回道：“不知道。你知道他有病的事吗？怎么想起来跟他要一个孩子了？已经晚了。你能告诉我他在哪吗？”我也不知道。后来我又试着联系过李兴，他依旧不愿意告诉我陈一家的消息。问得多了，他只说这是我的报应。我让他带话给陈一家，离婚协议书我没有签字，现在她还是我老婆。李兴骂我无耻不要脸。网络如此发达，原来要找一个人，竟也如此的难。他的离开让我彻底明白自己内心的感情。或许在他日复一日的等我回家时，我就已经悄悄地喜欢上他了，只是我不愿意承认，固执地觉得我的生活是被逼迫的。我讨厌这一切，浑浑噩噩地过了半年。若水来看我，他说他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我，整个人没有了魂。我跟他说对不起，他只是笑了笑就走了。1个月后，他申请调回美国总公司，我们最后一起吃了一顿饭。他问我，如果真的有心躲一个人，可能一辈子都找不到。我回他，那就找一辈子好了。若水回美国的那天，我送完他去机场，就直接飞海城。我坚信他在海城，陈一家，我一定会找到你的。